OK，来玩一下集无双。接着上一期的进度来玩一下。这边主线任务。然后我想要设定一下遥感，我先来设定一下遥感。然后这个闪避哦。这样的话应该可以吧？好，保存。那我可以把它隐藏一下，让大家比较不会看到那些数字。OK。哇，为什么我被击退了？我觉得他很喜欢用那个慢动作的，有没有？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喜欢用慢动作，是这个游戏原本就这样，还是说我那个 lag？那我以为是 lag。我觉得玩这种 ARPG，你不要自动，自动的话就不好玩了，对吧？觉得玩起来，这是弩机哦。哦，我想说，为什么地板有红红的东西？大获全胜！看可以打到哪一关？大概玩个半个小时吧。虽然也蛮多新游想玩的，那我觉得这个游戏 ARPG 我自己还蛮喜欢玩的啦。将军的表现得像到了很 KOF 高的嘛，评横价，向的，然这是你后的纵奖贯战励士也哦。是横向，然后这是直线的，往上的。希望您再接再厉。我是觉得为他的您那的主个将打身斗可心，以流可以畅一大幅点。提升战队的战力。点击这里，进入身心键，证明主将已经可以身心了。好，身心，10个碎片身心哦，好，变恶心了。别叫错我的这个名可以字升了，级吗？不我行，可不是我哥只哥。能升级。不行哦。家国大业，君为己任。好像就这样吼。然后可以，又要叫打主线任务。反正我可以战斗中换人吧，我再看一说下出来哦。挺够义战气斗的，中换人，我们就攻下曲阳城，制服张角，也算替他报了仇。这曲阳城易守难攻，孔明残魂，我们不可贸然行动。胡元为我军制造了霹雳投石车，霹雳投石大家车尽量掩护投石车攻城。是要保护投石车吗？那我这边。我想要设个按钮，我想一下，应该设这个吧。然后这个这样子，然后我这个要改，这个你把它打叉好了，这个也打叉。然后这个闪避有，好，我在设那个摇杆啊，哦，不好意思。直接浪费气耶！这边可以过去吗？
不行，我们是其实要是要防守的。他的招式之间我不知道有什么差别。好，然后嘞，然后嘞，没有。我即是盾，主将对决是我，打这一只谁啊？徐晃。哦，原来闪避不能乱闪啊，闪避也会耗气。可以放大招了。哇，我呆掉了，可恶。OK， 我觉得他那个慢动作卡住，不太喜欢，不习惯。恐怕要了结张角这祸根，才能。曲阳一破，黄巾军退守青州，这便是他们最后的退路。真是漂亮的一战啊！继续继续，好玩的话再来绑定账号。因为不绑定账号，等下我账号又不见，啊，真是悲伤。谁敢来决死战？张苞，一样，先帮他升星一下，升级一下啦。那这很明显啊，就是。刘关张嘛，这个是刘备，本来是刘禅嘛，然后把它变成刘武禅，大概是这个，大概是这个感觉吧。君为己任，别叫错我的名字了，我可不是我哥哥。OK， 那我们待会来玩那个谁啊？玩一下刘武禅好了。好，进去 ，Go Go Go！ 看怎么换人，我们来换人一下。诸葛亮觉醒要干嘛？睡完诸葛亮哦，哦，这边视野不能改耶，因为这个视野不太习惯。哦，不错不错不错，诸葛亮这么强啊！我觉得技能这个比较好放。这边还有语音吗？没有语音的，我想说不会一直有语音吧？果然没有了。好 ，PK 是不是跟这个谁啊？少了余韵就觉得那个味道都没了。司马懿，整个三国的味道就没了。好，觉得配音还是蛮重要的。那这我现在玩的是国际服啦，应该也有别的版本吧？可能你们找得到台服，在 Play 商店上面找得到台服。那现在 Play 商店也找到这个国际服。反正都可以啊，玩哪个版本都可以。只是这个版本可能很容易遇到外国玩家吧。哇，被打得很惨。我怎么突然玩司马懿啊？哦，没有。我诸葛亮怎么变身了啊？还蛮好玩的哦，诸葛亮变身啊。我刚才想说这个人是谁，就普通攻击集气，然后有气就放招式，反正诸葛亮全部都大范围的。我现在遥感完了，所以很顺。虽然我的遥感是那种199的，超便宜遥感，十枚啊。OK。胜利，主将击破，刚画质有点模糊哎，不知道为什么。OK， 神诸葛亮，然后第一张一支舞进入，张苞，好，燕人张苞，不是燕人张飞吗？前方有箭塔，
我军将士死伤惨，优先摧毁。OK， 这边又有语音的，协助我军战士。还可以，还可以，我直接换人物。别叫错我的名字。然后有描述。我可不是我哥哥。OK， go go go。哦，所以绿色之是我们的人啦、啊，我还以为绿色之是敌人呢。我觉得这游戏的那个范围判定也太大了吧，随便按就行。欸、我们现在要干嘛、啊？不知道。打这个是不是？哇，这招好好玩哦，可以那个攻击，然后走来走去耶。反正就是一款手游版的《真三国无双》。我不行，斗志你不行。原来是郭嘉，有没有这个可以跑来跑去？然后放个超必杀，在干嘛、啊？机器。这个我觉得这个刘武禅攻击速度快，好像伤害比较低哦，是不是？不知道。来换一下张苞。郭嘉怎么那么难打？还有三排血。为什么我的小兵过不来啊？好好笑！大家那边干嘛？跑。家国大业。我觉得那个官品好像比较强一点，是不是？还是我的错觉，是因为没身心的关系，因为官品有身心，身心比较强嘛。哦，另外两只还没身心啊，张苞和刘武禅我还没身心。他、啊、没什么瞄准的、欸，反正判定都非常大、啊，我就一直技能一直按着就好了。OK， 所以目前官品比较强，有身心。想不到这幻影竟然是他，日后见到他本人，我一定要杀了他，为丞相报仇。平儿冷静，现在的最好诸葛亮会这样讲。平儿冷静，或许不要因为还没有发生的事情先是。真是漂亮的一战。OK， 敌将被击破，郭嘉。哇，我十三等了，赞赞。我可能第一张快玩完喽。我觉得这个游戏我可以玩，至少可以玩个好几天吧。每天玩半个小时，多棒啊！都是在等待爱怜他的人出现。你会是那个人吗？这边司马懿觉醒。进入，大概是故事吧。对啊，果然是有故事。司马懿发生什么事了？他老婆受伤了吗？死掉了。春华，曹爽。司马懿不是最后篡位了吗？对不对？好像有一个什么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吧。司马懿的我三国不熟啦，但是历史故事大概是这样吧。他的小孩是不是叫司马昭？儿子还是什么的？然后就篡位啦、啊，魏国就灭了，魏蜀吴吗？继续点一下，哎、欸，怎么不能点？他要魔化了吗？变坏人？大胆司马懿，你率军包围大殿，郁郁何为？我帮他们配音一下。郁郁何为？我辅佐你超位世代君主君，却落得如此下场。好了，我不要配音了，配得太糟了。果然魔化了。
啊，这边，这边我没有打、啊，他自己前进的。哇，跟曹爽 PK 啊！哦吼，我觉得他们每个人技能特效都做的还蛮酷炫的，哦，不管有没有抄袭啊，就是还蛮酷炫的。哇，这个是怎样发射雷射光啊？好，我们是要把曹爽干掉啊，小兵不理他。好，放这个超必杀，欸，不能放哦，还没满了。好，满了，放一下。好像是一个大范围伤害啊，叫出来帮我们打哦，是召唤的，死了吧，曹爽，曹爽，超爽的，好笑，叫曹爽，好，是蚂蚁魔化，我们刚好不容易干掉那个黄金之后，黄金贼魔化。现在要打司马懿了，是不是？这边还蛮多人的哎。快来试试吧。装备进阶，这里还少一块，来看看怎么获得吧。好，这边可以获得。然后我们这个打过了吗？还没，那我们就进入吧。手厨可以送貂蝉哦。那我一样就是用关平吧，比较厉害一点。制服他，这场战争就结束了。张角神棍什么鬼呀、啊？上古魔神蚩尤又如何？打完张角，好，够够够，找年轻时的父亲了。直接这个亢龙有悔，没有我不知道。他就一条龙嘛，跟关羽一样，关羽是青龙啊，他是黄金龙。一开始我们有玩关羽一下。以后一定能获得吗？那一开始那种东西应该没那么容易让你取得啦。游戏也是要赚钱的。荒天等命，这不是你啊，张角。哇，好痛哦！等一下我要闪，等一下他放在这我要闪。别叫错我的名字了。哥哥，欸，有点难呢，哦，打得好痛哦。真的呢，他那个要闪啊，不闪会死。还放雷哦。然后我现在有一个按钮，我等下随时闪避。没关系，死掉我还有那个张苞。哇嘞，换张苞。这个超痛的，我刚刚就是那个没注意，被他打到，掉了一大排血，所以我要注意，躲一下，躲一下。哦，怎么会防御的？这个要躲下，那个还蛮好躲的。我一开始不知道他那么痛，老师我现在不好打、啊。乾坤志为什么受伤啦、啊？我放这个不是无敌哦。我会不会输掉、啊？有点难欸，有点难欸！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那个电应该很痛，你看我快死了！哇，生啪啪，我快死了！哇，好死啊！拜拜，好。败北的时候怎么办？败北的时候就是要去强化、啊，不然怎么办？装备，我不知道装备给谁，是我自己的装备吗？
家国大业，君为己任。别叫错我的名字了，我可不是我哥哥。先升级一下，然后这边有成长耶，聚义，不知道干嘛的，现在目前不知道。这是开一下吧，反正免费，确定。好，不就先买到了哦，买了就买了，没关系。钻石嘛，然后邮件看有没有什么东西，维修补偿任务，我要变枪啊，好烂哦，我现在评价是 C。然后14级会解锁张角，然后嘞，强化，强化，没有，装备，装备，好，都穿了嘛，然后一键强化。就是打不过的时候怎么办？就来强化装备啊！你要嘛就技术很好嘛，我觉得我再打一次应该会过啦。然后看你缺什么材料，这边有智能扫荡，还不错哎。哦，活动就储值的嘛。那哎，15天登录，第一天已经没了啊！签到在哪里啊？有点忘记签到它放在哪里耶。活动吗？活动，开服狂欢。第一天我应该有领吗？没有。然后活动这边都储值的，欸，有点忘记签到在哪里齁。哦，在这里啦，我们记一下，奖励里面有这个。签到这里，要签啊，一定要签。哎，欸，已经签了，为什么？不知道。再点一下啊，要点这个签到。好，我以为有的游戏是点这里，有的是另外要点签到啊，不一样。然后补领，补领的话要20钻，算了。好，我现在战力59611。没问题啊，战力59000。张角的神棍就在前面，跟他拼了，制服他。这场上古我们岂非无下阿蒙？今天我张宝就来解决你。打完张角，我们就能去找年轻时的父亲了。真的？有背吗？哇，这范围有点广啊。碰那个不知道有没有什么好处哎。打完张角差不多了，玩20几分钟了。苍天已死。好，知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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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了解了解。五颗球球吗？你以为我会再中吗？我大概把气留着，留着拿来闪避用。对不对？反正你是浮空他就对了，然后这个可以把他震飞，然后放一下我们的大招。把它击飞，有没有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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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菜啊！切菜啊！过了。切菜的原因是什么？大家很清楚。我刚刚去强化了我的装备等级，
他这次完全没打到我，因为我知道他的攻击模式，就是会攻击直线那个很痛，然后会放雷球，地上会有很多红点、红色框，你要闪，然后还有个大范围的范围，他会一直放雷电，你要跑，大概就三四种啊。你通话玩一次就会知道怎么躲。如果你的战力跟他差不多的话，当然如果你战力很高，就直接碾压。如今董卓挟天子令诸侯，各路豪杰都云集在洛阳，你们的父亲定然也在其中。快去！好，第一章过了。所以说新手的话，大概四五十分钟可以玩完第一章吧。因为我上一期是试玩嘛，那我这一期会开始稍微玩一下，每天玩一下这样子。因为这类型游戏我觉得 OK 啊，我还蛮 OK 的。然后我都是手动啊，我就不自动，自动很无聊啊，你自动干嘛？再来试试进阶。ARPG 怎么会自动呢？就是要手动。然后强化完了之后，我们就要进阶哦，是吗？进阶。这是进阶之后，原本是蓝色属性的，现在变成加一。OK， 了解了解。一键添加没有啊？这些东西不够就要去扫。扫荡。那这边穿上去嘛，反正你发现有一个红点点的，就是告诉你有东西。然后它好像有继承哎，现在可以升到15等。我猜那个等级应该是跟我们的等级有挂钩吧。来看一下，对啊，我现在15等嘛，我15等代表我的这些装备啊，还有这些角色也是可以升到15等，看起来是这样。好，第一章过了嘛，我们回来看一下，收一下这个宝箱，然后通关2-6会送董卓哦，那我们下一只角色是董卓咯。好的，那讨伐董卓第二章我就下一期再来玩，齁。那这一集先玩到这样，把第一章给通关了。这个第一章是黄金之乱嘛，所有的三国志游戏通常一开始都是黄金之乱啊，然后最后是董卓作乱啊，然后之后就是什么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什么的。啊，不能再点了，不知道第三章要玩什么。你想乱世枭雄有没有？曹操跑出来，这个家伙应该是曹操吧？乱世奸雄啊！OK， 那有兴趣的大家可以来玩啊，哈，反正现在是国际服啊，那你也许玩过台服的也不一定。反正这里也有人啊，这个人是什么？黑夜战神，校尉。为了米甲，比我强吧？乐乐的吧？可以挤他哎、欸，把他挤去旁边去，还蛮好玩的、欸，也可以把他挤走。磨练一下，就更完美。好吧，暂时先这样喽。那人物形象可以改啊，我现在是只有三只而已，留五残。那就先这样咯，我是阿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